9月6号，吉林省第9届海外华侨华人专业人士恳谈及项目对接会在长春开幕。中国国务院侨务办公室主任裘元平出席开幕式并致辞。裘元平表示，中国经济虽然面临着下行的压力，遇到不少新问题、新挑战，但是仍然保持着稳中有进的发展态势。大家应该对中国的经济和未来的发展充满信心。在世界经济持续低迷的形势下，中国经济虽然面临着下行的压力，遇到不少新问题、新挑战，但是我们仍然保持着稳中有进的发展态势，结构调整取得成效，新旧动能加速转换，改革红利逐步的释放，大众创业、万众创新在中国的大地上蔚然成功。裘元平指出，特别是创新驱动发展、中国制造2025、互联网加、一带一路建设、区域协调发展、城镇化建设等一系列重大发展战略的推进，中国蕴含着广阔的发展空间和无限的商机。据知，中国国侨办正在侨界大力推动实施万侨创新行动，深入开展海外人才为国服务计划。裘元平表示，愿为海外侨胞回国创新创业疏通渠道，搭建平台，争取政策。裘元平认为，东北地区发展潜力巨大，老工业基地吉林具有基础雄厚的工业体系，人均生产和贡献粮食的指标位于全国前列，还有一大批重点院校和科研院所。希望我们广大的华侨华人、科技界和工商界的朋友们能够充分利用你们联系广泛、融通中外的优势，积极为吉林发展建言献策，深入地参与吉林创新发展、开展现代农业和现代服务业等各个领域的合作，能够分享吉林新一轮全面振兴发展的机遇。